大家好，我是小黄，今天为大家介绍内走线工具。首先，我们来介绍一下内走线工具的结构。首先为大家介绍一下内走线工具的外观。在工具上方有一个推把，往前推时有一个连接强力磁铁的弯管，它可以任意的变形，伸入我们车架孔齿栓内。在推把上方有一个 LED 灯开关。这个灯，它可以照射到我们车架孔齿栓内的状况。在工具后方有一个强力磁铁背盖，它可以随着我们的车架管壁去导引内线。最后要为大家介绍内走线工具小零件。首先，转开磁铁背盖，里面会有一个小零件盒，转开。里面会有3个零件。首先，第一个零件是强力磁铁的连接线。第二个零件是 DI2 及内线的转接头。第3个零件是我们的油管转接头。接下来为大家示范一下怎么组装。首先拿起延长连接线。拿起我们的 DI2 内线转接头，稍微的锁上，拿起一条变速或刹车内线，装入，然后锁紧，这样就完成了。